情故事，杨美玉，温暖音色，抚慰人心。声音听起来会有种抚慰性，其实蛮好听的。清新美声，陈玉莹不断进步，引吭高歌。你在柔的部分，你可以掌握得非常好。美声小王子陈其安紧追猛攻，势如破竹。只要你告诉我，你会永远爱我，别再让我眼泪流，让我能够重新拥有你的温柔。是否愿意让我停留在你心底最深的角落？我你是你是你，才让我如此的沉默，徘徊在你的窗口，承受着风雨的折磨。只要你告诉我，你会永远爱我，别再让我眼泪流，让我能够重新拥有你的温柔。是否愿意让我停留在你心底最深的角落？你的程度真的非常好。大军压境，卫冕者王冠健如何全力反击？